前2天呢去看了个中医，碰到了一个中医大夫，就随便问了个问题。我就问呢，金是如何生水的？结果啊，这位大夫就说了，金呢融化了就变成水了。我当时真的是很无语啊，但是转头一想呢，有的时候啊还真不能怪他们，估计啊很多人都不明白这个道理，或者啊都是一知半解。咱啊就不接着这个往下说了吧。一直呢想找个时间呢跟大家说说五行。那平常人了解的五行呢，也就是金木水火土，这些呢多数人理解的其实啊都是这五行在自然界中的一种状态。其实这个五行啊是5种不同状态、不同性质、不同形式、不同方向的气，它们的彼此之间呢还能够相互的去转化。这个庄子说过，通天地一气耳。咱们的古人啊认为这个气是形成万物的根本，那放眼望去啊都是由气贯通而成的，而这个气呢又是在不断的运动和变化的。气聚啊则物生，气散呢则物消。世间万物的生灭变化呀都是由于这个气的运动变化的。那也就是说呢，这个气啊既是个名词，它也是动词。所谓啊道可道也，名可名。四圣心源里有一句话呀，气之半生为木，全生就为火了，半降为金，全降为水，那清浊之间的转换枢纽就为土。这就是讲气啊在一个闭合的圆环里边啊动态升降的一个过程。那白字全书里啊还有一章文章是这样说的，气之轻而强者为火，轻而弱者为水，浊而浮者为木，浊而实者为金，浊而沉者为土。这个又是讲这个气啊在这个万物当中啊，它清与浊名相的概念，就是所谓的一阴一阳之谓道。那阴阳呢也就是气啊升降出入清浊聚散的这么一个统称。所以这个气啊不光是万物的基础，也是这个万物变化的动力啊和源泉。那咱说了这么多啊，咱再回到五行。五行其实就是在描述气的不同的形式、不同的方向和不同的状态、不同的性质的一个词。古人啊都觉得光也是分阴阳的，这个呀很难理解，是不是？所以就把阴阳又细分出来五行。好比啊一条溪流，常人看呢只看到五行为水，但是你能看到水中无形的吗？比如说这个水流到一个地方分叉，这个分叉啊也就是行之散叶，是不是？这也就像五行里木所具备的生发调达之象。那大家呢五行一想到火呀就想到了炎热，但是更重要的一条啊是它具备的升腾之性啊。在这里边啊水流分叉到极点以后，它是不是就要灌溉各处了？越分越细，是不是要达到灌溉的目的？这就是我说的，走到这里又流到这里边了，这些支流怎么样？又开始汇聚了，也就是金的这种特性收敛速降在这里。激流呢逐渐的它汇聚成一个大的水泡子，也就是水的滋润下行潜藏，为了下一轮啊积攒力量。那么土又去哪里了呢？其实啊在这里的每一个过程的转化中间都有土存在。土啊有着孕育承载的特性，也是那种过渡和稳定的作用。所以啊这个五行生克的本质啊也是一种气的相互作用。要不怎么说这个五行啊成质则无生克。你比如说水生木，那就是它在潜藏了一定的程度了，卯足了劲儿，开始了新一轮的生发，这个力量就叫水生木。那金克木呢，其实啊就是用它这种收敛的能力去克制生发的能力，防止它一直在生发，以免啊把家底都抽干了。现在咱回到开始的那个问题，这个金到底是如何生水的？大家能不能想到为什么？其实啊金生水的本身就是金本身的收敛和肃杀的特性聚集在了一起，而转换成水向下蓄藏的能量过程。大家仔细想一想啊，木火金水对应着四季，是不是春夏秋冬？再想一想，是不是春生夏长秋收冬藏？而土呢是不是一直存在？它一直起着运化调节的作用。
这才是真正的五行。